早上早安，现在起来找早餐吃，但是不知道吃什么。老赵周末做什么？老赵今天又过周六了，你要来接我了吗？赶紧来接我，你要来敲门接我，赶快起床。又是敲好了一个周六。现在穿这种衣服在外面吹风，真的觉得好爽。老赵，你要来接我了吗？第三十三天没有见到你了，第三十三天没有见到你了。老赵为什么都不回我呢？为什么不跟我说话呢？跟我说会话吧，好不好？外面风好舒服，特别想你，特别想你，好无力啊！但是好像好想回去找你啊！外面有风，有点冷，真的好舒服啊！好想坐在外面学习。好想跟你出去玩，这么好的天气。我们一般这个天气都去哪里呢？我们去看电影吧，我们去看神奇动物在哪里吧，我们去 Japanese Garden 吧，我们去海边走走，去踏浪吧，去吃冰吧，好吗？你来接我了吗？我已经好久没有见到你的样子了，不知道你好不好，胖了瘦了，我真的超级想你的，你不要谈恋爱好不好？我们多说说话好不好？好吗？好的吧。希望我们的未来都是一片花路。希望我不久就还可以见到你。我觉得老赵周末应该要出去玩，应该跟同学出去又吃饭了吧，对吧？我真的好想和你再过周末啊，好想好想。我们能一块坐下来再吃个饭吗？我好想你啊。まだこの世界は僕を飼い鳴らしてたい。每次看老赵车都是从这里过来，然后啪啦啪啦停在这里，一会儿后走过来，走到这里给我敲门。然后每次你停在那里，就会屁颠屁颠的跑过去找你。我好想你，我真的好想你。小破手机换掉了，换一部红色的。之前就很想买红色的，但是，其实还是白色最好看。不知道，但是想换一个不一样。我觉得黄色也超好看的，但是，然后上网搜了一下别人的，那个他们测评去拍那种视图，黄色就觉得超级。
丑，就是没有网上那种设计图好看，就是网上的给的颜色看起来就很亮眼很漂亮，但是实际上他们拍出来就觉得，不然我差点就去买黄色了。好开心，明天就可以拿到新手机了，终于可以把小破手机换掉了，可是以后就没有指纹解锁了，想把你的指纹解锁留下来。老是想你呢，不知道，最近做梦里都有你，就觉得还是蛮开心的。然后我想跟你说话，虽然可能不知道说什么吧，但是就想和你好好说说话。